上次不是跟我说你想听我的恋爱史吗？我看今天给我洗澡的份上，我就告诉你。啊，那是一个和我青梅竹马、一起长大的女孩，一个偷看我会脸红的女孩，一个温柔体贴、愿意把全世界都给我的女孩。 林静，这是我亲手给你做的。我希望现实生活当中，小美人鱼和小王子可以幸福的生活在一起，一辈子永远都不分开。你愿意吗？我却自私的抛弃了他，逃到这儿来了。唉。 给你洗澡啊？干嘛呀？你故意的吧你？告诉你，哎，洗澡！你在我给人洗澡了吗？都是啊，别的。洗完了，你洗吧。哎呀，脱衣服啊！ 你先出去啊！我都被你看了，出去就出去。